在干嘛呢？你又准备穿女儿的衣服？你不说他怎么知道吗？这次是什么旅游？我去参加同学聚会。但正好别人去聚会，去搞笑。那怎么办？做搞笑女早给你准备好了，听我的。前天打电话我都听到了，提前买好的，赶紧去试试看呢。这是给你的。怎么这么好？这牌子可不便宜哦。之前看你穿了这件衣服很久，这不马上下单秀正老婆喽。算会过日子。他这快周年庆了，是。不过女儿长得快，你不会买小了吧？放心，小了我就顺丰拿着大一点的直接上门换，方便的很呢。那你赶紧换大一个嘛呀，我也能穿。哪用得着跟女儿抢衣服呀？不带家说的，你还是带上我们吧，我帮你迷路。毕竟你老子怕死。